周深的单曲《焰火》登上央视五套音乐频道，并受到官方夸赞。年底热播的励志爱情剧《点燃我》，温暖你展现了一段热烈的青春与双向奔赴的爱情故事。主题曲《焰火》旋律从温柔出发，逐渐坚毅有力，将每一个角色的情绪都渲染得淋漓尽致，唱出了一段灿如焰火的爱恋。焰火这首歌主歌和副歌我都很中意，曲式结构清晰明了，干净利落，两段主歌类似电影镜头语言的描述，随着歌手在唱词上轻言缓述的叹调，既有视觉上的停留，又有心理上的行动。三段副歌，歌者词者中英文的混用表达，实声有力，是最直接的抒情独白，丰富却不见混乱。爱如焰火，璀璨光辉，稍纵即逝，有幸捕捉的那一瞬，可化卑微可怜为勇往直前，可化粗鄙无知为文雅智慧。很多时候表面上看起来我们是把自己交给另一个人，不过我们何尝不是成就了一个新的自己，一个拥有全新感受坚定目标的自己。